那么来看的话，竹林它每年的固碳能力每公顷可以达到24吨左右二氧化碳啊，那么是普通森林的，就是我们杉木林、马尾松林的1.9倍。来募集资金，那么企业把钱捐到碳汇基金会里边来，我们就拿着去种竹子，就是把它拿到下面给农民种竹子，然后呢我们就会算清楚，计算清楚种的这个竹子它会吸收多少二氧化碳，然后呢再算清楚这个企业，比如说企业他说的我要消除我的 footprint， 我们就消除它的碳足迹哈，那么我们比如说算清楚它这个办公大楼会排放多少二氧化碳，就根据它的耗能就可以算出来了。那么竹林它的这种经济收益主要是最重要的来源还是来源于它的这个木材的这个收益啊，竹材收益。但是呢现在随着这个社会经济的发展，目前这个竹材的收益那么竹林碳汇呢就恰恰是一种很好的一种补偿，一种机制，可以让农民有更高的这个积极性，把这个竹林把它给经营好维护好的一种这个方式。如果说整个机制顺畅的话，这个通过经营竹林所增加的这个碳汇的话，能够用来交易的话，我们现在每年每亩可以让它征收，每年每亩可以让它征收就是30块钱左右人民币啊，那这个也这个数量来说也是非常可观的，对于大面积竹林来说啊，自愿的啊，因为真正的要让这个竹林碳汇成为推动农民致富的一种这个路子啊，或征收的一个补偿的话，一定要让企业减排成为一种内在这种需求，而不是说现在一种自愿的鼓励的一种行为。但现在我们国家目前中国在做的大部分都是一种自愿式的。那么现在从技术来说，我们可以做到为农民生产出更多的这个碳汇没有问题啊，但是呢现在最需要的是如何能够把这个碳汇销售到市场上去。就是现在的那个临安，就是临安这个地方呢，已经有好多的企业捐了很多钱，捐了有300多万吧。那最大挑战还是企业这个努力。现在我们中国政府就是可能对一些企业的一些减排的一些需求，对一些减排的一些要求，可能要加大，并且要成为一种制度性的、法律性的东西，那么可能能够长期的推动这样一个机制的发展。那么到明年，全国的碳交易市场就会起来了，是吧？那么全国的碳交易市场起来以后，我们就促进农民的这个碳汇能够按照现规范的把它生产出来的，就是能够进到这个国家的这个碳市场去交易。国家碳市场的交易呢，它就不自愿的。刚才我讲的我们的两条路子都是 volunteer 的，然后国家这个碳市场，就全国的碳市场，它就是强制性的，就是企业你必须减少多少排放，是吗？然后呢，你减不掉的，你可以来买碳汇。